太平洋高地牧场社区公园是圣地亚哥最新的公园，盛大开幕于2019年4月。这个公园很酷，它有5英亩的草坪，2个狗公园、游乐场和发现游戏区、滑板广场、跑酷区和自行车打气道，还有棒球场、步行、慢跑和健身站、野餐区和篮球场的好环。我女儿直接去了5颜6色的游乐设备，然后去了探索区。这个公园有很多东西要介绍，设施野餐桌、大型烧烤、不分性别的洗手间、饮水机，也适用于小狗，凉亭。停车场或街道上的大量停车位，操场 Tot Lot、婴儿秋千、集体秋千、橡胶地面和树皮、单杠、许多攀岩墙、圆顶、小滑梯和4人跷跷板。探索区有一块沙地，里面有很酷的漏斗、音乐元素和假攀岩。运动健身有一个带防空洞的棒球场，2个全场篮球场，一个蹦自行车道，一个跑酷训练区和一个滑板公园。半英里环路周围还有大片草地和4个健身站。其他有2个带围栏的狗公园，大型和小型。当我询问酒精政策时，我被告知这是允许的，但公园太新了，不知道它是否会保持这种状态。游乐场有2个游乐场，一大堆，一个适合年龄较大的孩子，探索区和跑酷区。所以我有很多东西要玩。探索区，如果您的孩子是感官探索者，您一定会喜欢探索区。它的音乐和感官元素分布在由围栏花园隔开的小半私人区域。一小块地上有一个沙子玩具鼓，一块大攀岩互动板、通话馆和一个 Grandioso Chime。全部小登山者会喜欢 Tot Lot， 它有一个小滑梯、旋转器和其他有趣的元素可供探索，可以做合站的东西，一座小桥和婴儿秋千。操场大孩子的游乐场也有很多东西可以爬，网和墙、集体秋千、4人跷跷板、单杠和平衡杆。跑酷，我对跑酷一无所知，呵呵，我拍了一堆照片，所以你可以看到整个区域。自行车打气筒轨道，这条22000平方英尺的蹦道很受欢迎。它完全被围起来，有桌子和垃圾桶。洗手间在操场。跑酷区附近有3个不分性别、男女皆宜的摊位，所有轮椅均可使用。我没有看到换尿布台，每个摊位都有厕所、水槽和空气干燥器。篮球场还有2个全场篮球场，这些有灯和围栏。健康环绕草皮的半英里环路设有4个健身站以及长椅、坐、狗带站和喷泉，非常适合自己与您的小狗或朋友一起进行健身循环。该环路也非常适合年轻的自行车手或踏板车骑手骑行。它是平坦的，一侧有草，另一侧有树皮屑。野餐和活动有几个活动和野餐地点，从小型快速午餐到盛大派对。您可以预定4个凉亭，3个在草坪区靠近操场和1个在球场后面。
每个人都有几张长方形野餐桌，可能还有一张圆桌和几个垃圾桶。其中3个凉亭有烧烤，它们是离探索中心最近的凉亭、离操场最近的凉亭、离本垒最近的凉亭，在球场后面、跑酷区和棒球场之间的凉亭没有烧烤。预订费用为$30小时，交易费为$2。目前没有直接拨打电话预订的号码。您可以致电 Carmel Valley 娱乐中心了解更多信息，858552到1616。整个公园还有几个区域设有一个或多个圆桌会议。这些以先到先得的方式提供。截至目前，无法预定大片草地，因此不允许进行弹跳屋或游戏站等活动。阶段公园前面有一个避难所。当我打电话询问预定时，办公室称它为舞台。对我来说，它就像一个没有桌子或烧烤架的凉亭。该区域目前无法预定。如果你有自己的桌椅，那将是一个好地方，但它不在操场附近。狗公园无论是小狗还是大狗，您的犬类伴侣都会享受专为它们而设的围栏狗公园。2个公园都是泥土，有几棵树、几条长凳，还有一个带小狗龙头的喷泉。我可能不会在炎热的一天推荐这个公园，因为那里几乎没有遮阴，对于人和小狗。狗访客，如果你不带你的小狗去狗公园，公园仍然是一个值得参观的好地方。所有的喷泉都有狗龙头，还有几个狗屎袋站，请务必将它们拴在皮带上。滑板广场，当我们在那里时，滑板广场也是一个非常受欢迎的地方。它适用于滑板、自行车、旱冰鞋和踏板车，无机动设备。它在早上7点开放，在日落时关闭。草坪区太平洋高地牧场社区公园的中心是一个占地5英亩的非正式草坪野餐区。目前2019年6月无法出租，但这将是一个为野餐或接球游戏铺开毯子的好地方。
太平洋高地牧场社区公园是圣地亚哥最新的公园，盛大开幕于2019年4月。这个公园很酷，它有5英亩的草坪，2个狗公园、游乐场和发现游戏区、滑板广场、跑酷区和自行车打气道，还有棒球场、步行、慢跑和健身站、野餐区和篮球场的好环。我女儿直接去了5颜6色的游乐设备，然后去了探索区。这个公园有很多东西要介绍，设施野餐桌、大型烧烤、不分性别的洗手间、饮水机，也适用于小狗、凉亭。停车场或街道上的大量停车位，操场 Tot Lot、婴儿秋千、集体秋千、橡胶地面和树皮、单杠、许多攀岩墙、圆顶、小滑梯和4人跷跷板。探索区有一块沙地，里面有很酷的漏斗、音乐元素和假攀岩。运动健身有一个带防空洞的棒球场，2个全场篮球场，1个蹦自行车道，1个跑酷训练区和1个滑板公园。半英里环路周围还有大片草地和4个健身站。其他有2个带围栏的狗公园，大型和小型。当我询问酒精政策时，我被告知这是允许的，但公园太新了，不知道它是否会保持这种状态。游乐场有2个游乐场，一大堆，一个适合年龄较大的孩子，探索区和跑酷区。所以我有很多东西要玩。探索区，如果您的孩子是感官探索者，您一定会喜欢探索区。它的音乐和感官元素分布在由围栏花园隔开的小半私人区域。一小块地上有一个沙子玩具鼓，一块大攀岩互动板、通话馆和一个 Grandioso Chime。全部小登山者会喜欢 Tot Lot， 它有一个小滑梯、旋转器和其他有趣的元素可供探索，可以做合站的东西，一座小桥和婴儿秋千。操场大孩子的游乐场也有很多东西可以爬，网和墙、集体秋千、4人跷跷板、单杠和平衡杆。跑酷，我对跑酷一无所知，呵呵，我拍了一堆照片，所以你可以看到整个区域。自行车打气筒轨道，这条22000平方英尺的蹦道很受欢迎，它完全被围起来，有桌子和垃圾桶。洗手间在操场。跑酷区附近有3个不分性别、男女皆宜的摊位，所有轮椅均可使用。我没有看到换尿布台，每个摊位都有厕所、水槽和空气干燥器。篮球场还有2个全场篮球场，这些有灯和围栏。健康环绕草皮的半英里环路设有4个健身站以及长椅、坐、狗带站和喷泉，非常适合自己与您的小狗或朋友一起进行健身循环。该环路也非常适合年轻的自行车手或踏板车骑手骑行。它是平坦的，一侧有草，另一侧有树皮屑。野餐和活动有几个活动和野餐地点，从小型快速午餐到盛大派对。您可以预定4个凉亭，3个在草坪区靠近操场和1个在球场后面。
每个人都有几张长方形野餐桌，可能还有一张圆桌和几个垃圾桶。其中3个凉亭有烧烤，它们是离探索中心最近的凉亭、离操场最近的凉亭、离本垒最近的凉亭，在球场后面、跑酷区和棒球场之间的凉亭没有烧烤。预订费用为$30小时，交易费为$2。目前没有直接拨打电话预订的号码，您可以致电 Carmel Valley 娱乐中心了解更多信息。858552到1616。整个公园还有几个区域设有一个或多个圆桌会议，这些以先到先得的方式提供。截至目前，无法预定大片草地，因此不允许进行弹跳屋或游戏站等活动。阶段公园前面有一个避难所，当我打电话询问预定时，办公室称它为舞台。对我来说，它就像一个没有桌子或烧烤架的凉亭。该区域目前无法预定。如果你有自己的桌椅，那将是一个好地方，但它不在操场附近。狗公园无论是小狗还是大狗，您的犬类伴侣都会享受专为它们而设的围栏狗公园。2个公园都是泥土，有几棵树、几条长凳，还有一个带小狗龙头的喷泉。我可能不会在炎热的一天推荐这个公园，因为那里几乎没有遮阴，对于人和小狗。狗访客，如果你不带你的小狗去狗公园，公园仍然是一个值得参观的好地方。所有的喷泉都有狗龙头，还有几个狗屎袋站，请务必将它们拴在皮带上。滑板广场，当我们在那里时，滑板广场也是一个非常受欢迎的地方。它适用于滑板、自行车、旱冰鞋和踏板车无机动设备。它在早上7点开放，在日落时关闭。草坪区太平洋高地牧场社区公园的中心是一个占地5英亩的非正式草坪野餐区。目前2019年6月无法出租，但这将是一个为野餐或接球游戏铺开毯子的好地方。